吃那么点能不能了？不能。啊？好了叫我们你带那个啥啊？是这个啥？相机。相机啊？对。啊？对。你拍过没有？都可以。跟着老汉拍过。好小啊，这个影子。你喵，你要这样骂他？你看，这个打人了，对啊，就是来路上的。我明天要上课了啊？这么快？到老家了，老家还是蛮大的。婆婆不在家，可能去玩去了。有一个鸡棚儿，还有很多的树，很多橙子树。之前小时候在里面不会游泳的时候进去，差点被嗝屁了。然后以后可以在这儿钓鱼。小时候这里有个小池塘的，但是之后好像开这个地，把这个路修了就没了。上面很多田都可以种地的，那边有很多田。回来的话，这次回来把清洁打扫一下。三妈回去了啊？啊？要得嘛？那就走回来今天上午，没吃啥我都走的。这个海椒都干了。热，那边好热吧？哦，现在有时。哦，有人专门卖的都是干海椒。对呀，我那个腾，要么今天腾腾才来去，今天胡辣块噻。那个种了好久才吃得的。那个啊？晓得。那他啷个不对呀？他啷个？他自己都死，他那个杆杆都死了，以后没得了的嘛。对呀，那里还有几窝没死啊？那个遭热天干死干的嘛。哦，好嘛。太干了噻，不干的话那边还在结噻，都结很久。哦豁。那回结了好，而且还结那个结起青的都来泡坛子，我还留没干死那个，我还有几窝在那里，我还想去。哪们种的？放化肥没得？没有呀。啊，不是你种的？有300要么当淋，我没当淋噻。我说最开始的时候。最开始也是淋那些猪粪水呀、青椒噻。哪来的猪粪？那些都有啊。那些人为了猪那些。猪粪是直接可以倒吗？还是要等它发酵一下？不发酵。哦。找到了呀？婆婆不在屋头。你婆婆啊？他们说可能在七鞠躬那里。给七公带合川去个了啊？走合川去个啊？那屋头又没得人住了。啊？那儿刘二妈、刘娟儿姐姐。哦。走钱塘去个。我看早晨他说早晨走了。那可能他走了。那个是自己料啊？灌水没得那个？猪粪。哦，那没洗。要弄了点水，洗的味都不是很重了。把它兑了点水的吧。还是要种啥子？撒的菜心儿和上海圈。啥不啥都有得了。你个人上来的哦？啊。你女朋友啊？在老家耍，跑起坐起太久了。你在哪里上班啊？我不上班。你不上班啊？嗯。我听到在说三妈在说你要回来整个圣诞江啊。没有，我回来耍，我回来种田了。来学技术的。你回来种？真的啊，反正以后都在这。搞大城堡那种是吧？不是啊，种那种小田呐。种起耍呀，还好。你得种。种起耍呀。你那个，看你那些大小很玩的是，别个是会搞拉集团搞大。你种多了个人累的嘛，你种点小的，拍点视频啥子的。那好久撒种子，要等它干点了。撒个了。哦。撒个了。要等到它生了。你们田多不多？
我们不多啊，嗯，那都不得累到。我们6跳过的吧，6。跳过是好大，跳过是什么意思？就是说那块田的面积，面积只是说它的面积是好多条。哦，跳是好大嘛？溜那个田，是2条过嘛？几条过啊？小2条。哦，这是那么大，这是哦，有那么大的面积。好吧？你看溜喂鱼那个的婆婆喂鱼那个都是8条过，就是那么大的面积。哦，这么大，哦，难怪。啊，那个种子是菜秧秧是哪儿的呢？哦，多少钱一个5块。那么贵？哎， 180，它180。哦，180，我还有一个，我还有一个哟。那是白菜哈。莴笋啊，莴笋啷个不能买种子来种嘛？没啥的吧？钱都热。哦，过了季节了。哎，要留3本那那个啷没弄？点的萝卜，点的山东白，什么都点了点。这么好耍？好耍！那个天我那样来点的那个萝卜不晓得，是没晓得冰箱都晓得得生了，冰箱都不得把它冻死哦。不得，保鲜食品。它生有着数不生得出栽起来噻。那些秧秧都生起来了，它都还没生。老板儿不好吃。还没爆水水都是。进那个进坛子，哦，进去人吃酸菜。鸭子啊，鸭子吃来炖老鸭汤进去。一个窝放那么多颗，它怕不得生了嘛，人家运气再差。那么多颗都是要一个哦。你留2个都得行了。脸要匀噻，把它像啷开拔出来。哎。你看就像那个莴笋秧秧一样的，把它采起出来又摘。种田的话都是先把土挖松，然后种田先把机器打了，再种田再撒谷子。那不是手挖的吗？那是土锅挖。那是锅挖的。啊，机器打啥子吧？不用打吧？那留3本那个那天难得挖，都是用犁田机给打的。哦，还有机器。好吧。以前买那个可能3块钱一包那个白萝卜籽还没得那么多，嘎。他那个把你在那个锅儿摘口袋里头夹起点起几颗是噻。这个叫土话叫啥子？那个叫草木灰。土话叫啥子？火灰。哦，火灰。灶台那个。那个盖了就行了吗？还要把土盖上去不？不盖了。盖了你怕么？捂到了。盖厚了，紧到生不出来。那要是盖了之后都遭落雨了，岂不是还就白盖了？哎，盖了都是落雨的话，都到打鱼了噻。它落雨都将那把那灰打湿，合适得很，它都爆水水都起来了。来，我来把它严点。你要给淋了的嘛？要得，带爆水水了呀。61号那天点的呀。哇！现在升起根了，再生那个，有个小芽芽儿。那更生该出来了。那个像个豆芽儿一样。我那会儿哥要叫你看到了。再见。好，来，现在耍好了，再见。我去看下奇聚宫的新房子。哇，看那个小茄子，还是黄色的。小时候在这里面抓螃蟹，但现在好像没有了，也不知道是哪个季节，抓的比较少。然后这个石头可以踩着下去。这些破家具还舍不得扔啊，全丢外面了，都是几代人的回忆，有点气派的。
漂亮。几点了？3点了。我们还有3个小时可以做清洁。环境真不错呀，小时候没有觉得，长大了才知道，农村真香。嘿，婆婆，你去哪儿了？你去哪儿了？你在说啥子嘛？这个是小相机。你有哪个好像？我一个人。你是到哪去啊？我在上面找你。你去哪儿去耍了？我睡起都的。啊？我是一个人。哦。这个啥子啊？那个相机。我们照了相的那盘。在哪儿照了？在成都。你去那么远，晕车没得？别个他专门包的是照相的。你们几个人照的？那我睡到哪去了那个？给了的照片呢？我还去看了。这儿坏了，都不亮了。我还不知道是你妈上来了。是谁噻？有都是。那到外头去看了。好嘞。看得清。我那个点这边照好像是3个的。挺好的啊。他那个新郎新娘全是卡通的，看都看不到真人。看不到。啊，你看嘛，他不给真人给你看，全是卡通图片。这还挺好的，去还哈儿洗个出了。拍立得可能一下就瞬间出来了。我那个是录像的，不能洗出来。他这个要过洗噻，这得试试过洗哦。没哈哈都拿到这个照了。啊。放好了。你说哪干活的那个？那个是原来我们的陶的嘛？对。那儿可以睡人的嘛？那是我都你觉得那个都是我的，啊，那个是我的，那哈儿都是拿个牛二把的。我想弄那个屋它东西没那么多，那个怎么样？那个钢是2把的。啊？那钢是扭的。2把那么多屋，那杆屋不好弄得，太多东西了。那是扭的，那钢屋你又是个上来看到嘛？那么歪。哦。这个。拿着好多东西。对啊，这个东西比那边多的嘛。等于是放到那个档嘛的。而且那个档，它都只有个窗子。你又是个上来干的嘛？看2把给我换一下。高的也是个上来干噻，顶着干。嗯。哇塞，好多东西。做到也没问题噻，顶着来干，如果整的话。就是说，换2把给我做。那个屋东西看起少些的嘛。那是东西放到哪个档那里看？那个屋放到隔壁噻，放到右边。放到哪个档去？那个屋放到那边去噻。只要那干屋。啊，那干屋够了噻。放电脑、放床都够了。你看，电脑的话都只要一个超级大的桌子。那就把那个屋剪顺嘛。哪杆屋？那杆屋剪顺那些东西。那杆屋剪顺，然后把那些东西拿过去。哎，感觉可以。而且那个档，主要是那杆屋它通风好。你看，你把门一开就很通风，是不是？先不去，等下。可以，都保留那个门的原样，非常的破旧。啊，外头还要弄。门口都堵死了。没得事，通下风。我看我在，要把这大头那个放下来，那些东西要捡到大头去，你说啊？大头是什么东西？那个一个大头。大头是。它是哪？一个大柜子吗？没的啊。大头是那个之前装米那个嘛，装稻谷那个嘛。哎。就是那个呀。放下来，很多东西要放到大头去，是不是？为什么要放到里面？那个酒庄只是核桃黄的嘛，把它弄出来。
弄成对的呀了。哎呦，他今天这么大一杆等几天喊他来拿结果一起。我搬不动那个，哪弄动啊？那个好弄得。那个看起很重，你莫去。那个看起都很重啊。你要大豆放下来，有些东西捡到大豆都要的。可以啊。那个，哎，哪个的电瓶车？你有老汉儿往回买起的，哎，甩了。烂个的，卖得头，收光我那个要。方和上不上门嘛？别是那些。哎，如果是让方和上门，他自己帮我们收，岂不是垃圾都不用抬了？像一些。没得事，你捞到河转去，油费都不止那么点儿。你莫弄，你要把那让我来。个腾出来噻。我不是从外头弄会不会好弄一点？我出去弄嘛了。你看一天半天还可以锻炼身体。那个刚刚甩到那个去。我都背。烧到哪去了？烧这个挡在前噻。有没有灯儿来的？那个味灯。啊。那今晚上好孤独哦。还有好多鸡屎，可以种田不？你那个木头来啷个放啊？都是那个平起放。什么木头？你讲个那头。哦。啷个那些都留起哦？那要用好多年才用得到那块木头，那么多柴。那是花去烧的。我靠，好重！还好没白到你。平起放在的嘛，平起。平起。哦，都是哦。嘿，哎呀！哦，那上面可以放东西噻。它是斜的。还有一块。成功了，可以。这是一个烧烤桌，那是我的了。当然了，这不标准别个店儿，哎，怎么是个哎这块啊？好歪一个。这个桌子有板凳的桌子了，现在。非常好，好累啊！比起他腰痛一样。好久没有这么辛苦。天天在屋你那头做。些娃儿，那一辈子还没做过活路。妈老汉儿也没啷个做呀，他不是第4个没？种路种地都不会。他会不会种地？教他没得。教他没得。你被目前没房子。爸爸会不会种地？爸爸会不会有种？老了会，你洗到他下。嘿，1、2、1。有大要拿起布的，他也挂起布的那个他。有人些都不用了噻。我就是那么打算的，还剩最后一个长木头。都去了过去，到过了扔到噻。要得，太好了，那就太好了。要得，肯定给你收好。真聪明。搭上去。啊！走开。啊！哦！哦！哎。不要那个整个了，
我们那么多楼了，整个了啊？啊，整个了，它一碎个了，拿了吧？这个是什么呢？啊，不要，有喷漆的，有那个必须就来。哇！你好，你是哪家屋的？是汤米，这有点在挂在下面了你是哪家的？啊！你是哪个档的？两个到那等，啊，有啥等？还不觉得成了大孩了大，都是回来看婆婆噻。都是，准备回来耍了。姐，两只狗好热情，好搞个大孩。那是别个屋的狗。过来。回去了。你又不住右边，你打起干嘛？那脚漏得很，红菜漏也漏，内干屋也漏。那之前漏，有老汉儿也不打，不打打到爪子，我说俺漏起要得哟，后边才漏得焦死。漏啊，那些平房啊。我们太穷了，没得钱搭棚子。哎呀，我拿钱嘛，我5000几。好多我那整那2头水用了几万了，都是我拿的。几个人来整的那个彩缸？是全是生的，我生钱的。挖半天都打起了。这么快？几个人来的嘛？开车没得嘛？前头你要打理的哇，好厉害！打彩缸最快。啊。